《全唐诗》卷214-38，其上别业，高适。依依西山下，别业桑林边。庭鸦喜多雨，林鸡知暮天。野人种秋菜，古老开园田。且向世情远，乌金聊自然。别月，略等金枝别树，一一隐约。野人，田野之民，农人。古老，即故老，年高之人。世情远，世态炎凉。其上别业是唐朝诗人高适创作的一首五律。此诗作于唐玄宗开元24年秋天。当年高适从长安出来，就在淇上靠近淇水的地方，建一所别业住了下来。隐居淇上时的别墅背山面水，旁边桑林成片，农人作林。这里鸡鸭成群，菜蔬满园。淇水太行，景色优美，山林生活自得其乐。末两句略露作者仕途困顿、政治抱负无法施展的苦闷心情。